天团 Big Bang 护照内页流出啦，各个成员们的帅照引起网友们热烈讨论，甚至有 TOP 自行公开护照相片，乔乔乔那张精致帅脸、高挺的鼻梁、魅力十足的电眼，就算是护照照片也一样帅到不行。最吸睛的莫过于太阳，这造型真的超前卫，是不是有点似曾相似？这造型太阳在2003年的颁奖典礼上就曾出现过，也让粉丝联想到是不是趁颁奖典礼时赶拍的，才会让造型如此特别。而胜利则是平头造型，嘴边挂着浅浅笑容，一样超帅气。团长 DJ 的眼神直直的看着镜头，将头发往后梳，营造出成熟男人的味道。大声顶着素颜浅发色，看起来像个邻家小男孩。只能说天团不愧是天团，连证件照都能帅出新高度。